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青年路食药的劲风。应广大粉丝的邀请，今天我们再来讲讲《十日谈》。《十日谈》是欧洲第一部现实主义巨著，吹响了欧洲文艺复兴的号角。关于这本名著的背景介绍，大家可以去看《十日谈》系列的第一集。《十日谈》由100个风趣幽默的小故事组成，今天继续给大家分享两个故事。这两个故事的主旨都是一样的，都是讽刺同一类荒诞的现实。第一个故事讲的是一个满嘴谎话的人如何成为圣徒。千百年来，这个故事一直在不断的重复上演。人们总是狂热的树立偶像，然后不停的自我催眠，就像最近老高被吹洗稿，业内人一看就知道明的不能再明的洗稿。但老高的粉丝就是表示不管，就算老高哥哥是抄的，我们也一样支持，我们就是爱听他讲故事。可见人们并不在乎逻辑和真相，人们更愿意相信虚假的故事和表象。说法国有一个公证人叫恰波莱托，这人最擅长的就是撒谎造假。当时法国人心中还有信仰，对发誓还是看得很重的，不敢假发誓。但是每次法庭需要恰波莱托发誓作证的时候，他都毫不犹豫地发假誓做伪证，一点都不带含糊的。靠着这种不要脸的精神，他帮助坏人打赢了很多官司。而且这人平时也尽不干好事，总是在邻里之间挑拨离间，散播仇恨，对天主和圣徒也经常性的亵渎。他还嗜赌如命，总是出老千作弊。反正这个人就是个无恶不作的混蛋，不说撒旦背上要纹着他吧，至少歌坛小丑见着他也得绕道走。某天他接到了一桩大活，替一个法国富豪去勃艮第催债。勃艮第人都特别恨，债很难收，所以富豪才找到了恰波莱托，打算来一个以恶制恶。恰波莱托接到委托之后，还没干多久就卧倒在床一病不起。恰波莱托当时寄住在一对放高利贷的兄弟家里，这俩兄弟知道他是替大富豪干活，所以也不敢怠慢他，给他找了医生，还派仆人去照顾他。但是越照顾这恰波莱托的病反而越重，眼看就要一命呜呼了。这兄弟俩可急坏了，要死死外边，可别死咱们这儿，太晦气了。虽然兄弟俩很想把他撵出去，但这会儿人已经只剩一口气了，现在把人赶出去岂不是落人口实吗？而且最蛋疼的是，恰波莱托坏事做尽，从不忏悔，一旦死了，教会也是肯定不愿给他收尸的，所以这兄弟俩很是烦躁。恰波莱托就躺在兄弟俩隔壁的房间，他俩天天在那发牢骚，恰波莱托听的是一清二楚。临死之前呢，他打算做一件好事，于是就把兄弟俩叫来了，让他们去请个神父过来，他保证一定能把后事安排得妥当，绝对不会连累他们。这兄弟俩就去修道院里请了一位神父来给恰波莱托做终夫礼。所谓终夫礼，就是天主教徒去世前由神父给他举行的临终忏悔仪式。神父来到恰波莱托的病房前，简单安慰了他两句，就开始走流程。神父就问他，你最后一次忏悔是什么时候？恰波莱托虽然一辈子都没忏悔过，但撒谎那是张口就来。他说，神父，我向来每星期忏悔一次，有时候不止一次，可自从生病之后我还不曾忏悔，我愧对天主呀。神父以为他是个良善之辈，就说，好孩子，你做得很好，你既然经常忏悔，那我也就无需多言了。恰波莱托连忙假模假样地说，哎呀，不行，神父，不管我忏悔了多少次，我还是希望我能牢记自己一生的罪恶，你一定要把我当作从未认罪一样详细的拷问我，不要因为我躺在病床上就宽容我，我宁愿牺牲自己肉体的舒适，也不愿意我的灵魂沉沦在地狱里，那可是救世主用宝贵的鲜血赎回来的灵魂。就恰波莱托这影帝级别的表演，天主来了也得被蒙。神父十分感动，觉得他一定是个虔诚的信徒，于是就问他，你有没有犯过奸淫罪？恰波莱托说，哎呀，我真不好意思说实话，但我不能欺骗您，我还是童子之身。神父一听肃然起敬，又问，你有没有占过不义之财？恰波莱托信誓旦旦地说，千万不要因为我住在放高利贷的人家里就怀疑我，我跟他们没有一点瓜葛，我来这里就是想劝他们洗心革面，我这辈子从来没有干过剥削的勾当，我老爹很有钱，临死的时候给我留了一大笔家产，我把一半都施舍给了穷人，为了维持生计，也为了能继续救济穷人，我才做了一些小本生意，赚来的钱我总是一分为二，一半维持开支，另一半送给信仰天主的穷人。好家伙，这还是个大慈善家。神父感动得一塌糊涂，又继续问他，有没有犯过什么别的罪？神父的每个问题，恰波莱托都回答得非常巧妙，既显得非常真诚，又表明自己无罪。问到最后，恰波莱托突然放声大哭说，神父，其实我还有一桩罪，我一直瞒着没说，实在是罪孽深重，我没有勇气说，我觉得天主一定不会宽恕我的。神父抱着恰波莱托的头说，我的孩子，有什么罪你就说吧，我会为你祷告，天主一定会赦免你的罪。既然您答应为我祷告，那我就说吧，我小时候曾经有一次咒骂过我的母亲。说完，恰波莱托又嚎啕大哭，神父连忙安慰他说，我的孩子，你竟然把这么件小事看成天大的罪恶，你知道吗？每天有无数的人都在诅咒天主，但亵渎天主的人只要一忏悔，天主就会宽恕他，你只犯了这么一点小错，天主一定会赦免你的。
神父觉得恰普莱托实在没什么需要再忏悔的了，于是就给他行了赦罪礼，为他进行了祝福。神父以为恰普莱托说的句句都是实话，他从来没有见过这么虔诚的人，于是就问他愿不愿意死后把遗体安葬在修道院里。嘿嘿，道爷我成了。恰普莱托当然表示愿意。就在接受了中府礼的当晚，恰普莱托断气了。放高利贷的兄弟俩立刻派人去修道院通知。神父得到了报丧的消息之后，来到院长面前，然后把恰普莱托忏悔的情景复述了一遍，告诉大家他是一个虔诚的正人君子。神父觉得天主可能会通过他来显示神迹，所以劝大伙儿应该怀着最大的虔诚和尊敬，把他的遗体迎到修道院来。那话都说到这份上了，院长和其他修士也只好表示同意。当晚，全体修士来到停放恰普莱托的遗骸的地方，为他举行了庄严盛大的夜祷。第二天早晨，个个都穿戴起法袍法帽，拿着圣经，挂着十字架，沿途唱着圣歌，用最隆重的仪式去迎接他的遗体。这件事轰动了全城，男男女女、老老少少都跟在后面看热闹。灵柩抬进教堂之后，神父就登上法坛，宣扬恰普莱托瞎编出来的事迹，大肆赞美他的虔诚和圣洁。底下的听众都是本地人，也不知道恰普莱托其实是个泼皮无赖，就信以为真，大受感动，嗷嗷的哭。你们有没有看过新闻，就是那场面啊，就跟朝鲜人哭金正日一样。仪式一结束，单纯的信众们就拥上前来，争先恐后的亲吻死者的手脚，恰普莱托的衣服都被扯碎了。信众们觉得只要抢到一小片碎布就能获得天主的保佑，因为大伙太过热情，最后恰普莱托的尸体正好光着屁屁停在那里一整天，好让大家都能瞻仰他的遗容。到了晚上，他的尸体才被庄重地安葬在小教堂的大理石坟冢里。第二天又有许多信众从四面八方赶来，他们手执蜡烛向他祷告许愿，后来还有还愿的，在他的神龛前挂了许多蜡像。就这样，恰普莱托的圣名越传越响，人们对于他的敬仰也是与日俱增，甚至到了后来，凡是遇到灾难就只向他祈求，甚至再也记不起其他的圣徒。当地人一直把他称为圣恰普莱托，亵渎天主从不忏悔的恶棍，最后却成为了万众敬仰的圣徒。伯加丘的这个故事和庄子的窃钩者诛、窃国者诸侯有异曲同工之妙，这是《十日谈》全书的第一个故事，由此给全书奠定了讽刺的基调。说某城有一个德高望重的修道院院长，这位院长有一个好朋友，是位农场主。农场主的太太如花似玉，院长也是不出意外的就看上了他。神父必好色可以说是十日谈的第一定律了。这位农场主头脑简单，做什么都是浑浑噩噩的，但唯独把自己的老婆看得特别紧，因此院长也是一直没有机会下手。某天，院长终于劝动农场主带着太太一起来参观修道院。在修道院的花园里，院长跟他们大谈永生的幸福。院长一顿海吹，把农场主太太说得心驰神往，太太当场就跪下了忏悔。院长于是趁机提出要单独带太太去密室里布道，农场主也只好同意了。在密室里，院长还没说话呢，太太反倒是先开口了。她跟院长吐槽自己的丈夫嫉妒心有多么多么重，她觉得自己每天过得像囚犯一样，简直是在活受罪。她说如果不离开丈夫，她肯定没办法踏上追求永生的道路。院长知道，哎，机会来了。他先安慰了太太，然后再告诉太太，他有办法能整治农场主的嫉妒心。太太就忙问，什么办法？院长说，要治好你的丈夫，必须把他送到地狱去忏悔。可是，一个活人怎么能到地狱里去呢？太太不解地问。院长说，让他先去死就行了，等他在地狱里受尽折磨，诚心忏悔，把嫉妒的本性洗涤得一干二净，到时候我就会祈祷天主让他重返人间。太太连忙保证一定会守口如瓶，请院长赶紧施展秘法。院长心里暗喜，却故作平静地说，太太，我可以帮你，但你的回报是什么呢？太太很单纯，就说，只要我力所能及，院长你说什么我都可以答应你。于是院长就暴露了本性，他说，那好，太太，就拿你的身体来回报我吧。这太太满脸通红，说，神父，你这说的是什么话？我一直把你当圣徒看待，你怎么好提这种要求呢？院长又开始信口雌黄了，他就说，太太，圣不圣洁看的是灵魂，而我求你的事犯的只不过是身体上的罪过，所以不影响我做圣徒。而且太太，你丈夫进入地狱之后，我还能代替他来陪着你，你不会感到寂寞，这是一举两得的好事啊。太太非常纠结，做了艰难的思想斗争，当场就同意了。但太太也有个条件，必须要等她的丈夫下了地狱之后，然后她才能回报院长。院长没想到这么容易就得逞了，非常开心，表示只要太太能让农场主到修道院去，他保证能把农场主打入地狱。两天之后，农场主果然到修道院来了。院长一见到好友，立刻开始行动。院长曾经获得过一种能让人昏睡的假死药，他取了能让人昏睡三天的药量下到酒里，然后请农场主去房间里喝酒。喝完酒之后，院长又带农场主在修道院里散步，走了一会儿，药性发作，农场主昏倒在地。院长故意装得十分慌张，叫人赶紧过来帮忙查看，然后又假模假样的用了各种急救方式，都没能让农场主苏醒过来。修道院里的其他修士摸了摸农场主的脉搏，发现不跳了，就断定农场主已经死了，然后派人给他家里报了丧。农场主的家人赶来之后，哭哭啼啼了一番，就让院长把农场主就地葬在了修道院里。到了晚上，院长悄悄从床上爬起来，和他的一个心腹修士一起把农场主从坟里刨了出来，两人把昏迷的农场主转移到了一个不见天日的地窖里。第二天晚上，院长悄悄潜入了太太家里，终于如愿以偿，
把他快活了一番。院长还特意把农场主的衣服扒了，自己穿着。从此以后，院长每晚都穿着农场主的衣服去跟太太偷情。时间一长，那也不免被人撞到过一两回。左右邻居还都以为是农场主阴魂不散。再说农场主那边，睡了三天之后，农场主醒了。他刚醒就被院长的心腹打了一闷棍。农场主哭着问自己在哪，心腹严厉地告诉他，他已经死了，现在正在地狱。然后心腹又给他拿了点吃的喝的。农场主就问，死人也吃东西吗？心腹就说，死人当然也吃东西了，前两天你的妻子去教堂做弥撒，这些东西就是他带的，天主允许你享用这些东西。农场主又问，说话的人是谁？心腹就说，他是天使。农场主头脑简单，真以为自己已经死了，现在正在地狱里受苦呢。每天农场主都会被天使教训两遍，然后获得一些食物和水，就这么不知不觉地被折磨了十个月。而在另一边，院长则是天天和农场主的太太寻欢作乐。不过这对男女的好日子也终于要到头了，因为农场主的太太意外怀孕了。太太非常惊慌，但院长却很镇定地说，别急，哎，咱还有招。得知太太怀孕的第二天，院长走到地窖，压低嗓音对农场主说，全靠你的好朋友那圣洁的院长以及你的贤妻太太为你祷告，天主准备赦免你，放你回阳间。为了彰显恩典，天主还要赐予你一个孩子。然后院长又搞了点药放在农场主喝的水里，等农场主昏睡过去，院长就和心腹一起又把农场主抬到了原来下葬的坟里，棺材呢也故意没盖严。第二天早上，农场主醒过来，真以为自己复活了，就大呼小叫的顶开了棺材。修道院里的修士都以为是天主显现的神迹。农场主一路跑回了村子，沿途还跟村里的人讲述他在阴间的见闻，讲那是活灵活现，天花乱坠，村里人都信以为真。九个月后，农场主的太太顺利生下了一个男孩，取名班尼迪克。这个词在拉丁语里的意思是受祝福的人。农场主死而复生，还获得了天赐之子，这让院长的声望又再上了一个台阶。村里人都以为是院长的祷告让天主降下了恩惠。由于在地狱里受了十个月的毒打，农场主的脾气真的像院长保证的那样被治好了，再也不乱吃醋了。只不过农场主的太太还是一有机会就去跟院长偷情。这是第三天的第八个故事，和前一个故事一样，也是一个充满讽刺的故事。为了勾引良家妇女，修道院的院长不择手段陷害朋友，最后反而因为作恶还增添了霉誉。薄伽丘不仅揭露了教会的虚伪，还狠狠地嘲讽了人们的愚昧和盲目。当神迹降临时，最好先不要感谢老天，而是要想一想是不是有人正在骗我。这是我从十日谈里获得的启发。我是青年路十二进锋，本期节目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我们下周再见。